大家好，我是Ken9，欢迎来到频道。今天我们聊聊大型的液晶显示器，全新的 TCL C8L 85寸 SQD Mini LED 顶级的量子智能液晶显示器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平常大家看电视啊、看电影，有时候都是用投影机。可是使用投影机也有一个小小缺点，就是你必须要让你的空间的画面能够暗一点，才能够让投影机的亮度能够够。所以有时候早上在看电视或看电影或追剧的时候，就要把空间啊或者是房间弄得暗暗的，我就觉得有一点奇怪。那我就一直在想说，要不要入手一个电视补足这种客厅的一个缺口，早上才不用每天把灯关成什么样子。后来就收到这个 TCL 的开箱体验邀请，它就这样送来了，超大一台，超级大。体验超震撼，而这应该也是我使用过最大的一台电视。那使用起来感觉是怎么样？我来慢慢跟你分享。这一台啊，真的超级大，它送来的时候我真的吓一跳。它的外箱尺寸来的时候，差不多2米乘1.2米左右。然后厚度差不多是19公分左右，所以进来的时候，它是专业的家具人员搬进来，然后做拆箱、做安装。因为85寸的这个尺寸，说实在，你要自己安装真的是很难，所以有专业的这个家具安装师傅帮我定位，然后量测有没有歪掉啊，然后最后测试啊。我觉得这种大尺寸电视还是交给专业的安装会比较安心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入手这么大的电视，所以体验蛮特别的。而不得不说，电视安装人员其实也蛮专业的，他帮我把它安装好、定位好，然后才离开，我就可以马上就使用，超赞。先来说说 TCL 这个品牌，用几个数字让大家快速了解它。它是全球 Mini LED 连续2年出货量第一，也是全球75寸大尺寸电视的出货量连续3年第一。另外，它也是 Google 电视连续5年的出货量第一。同时，它也是奥尼匹克的全球合作伙伴。它从研发到生产面板，甚至到销售，整个产业链做结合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它有这样顶级的规格，还有这么样亲民的价格，真的很不错。SQD Mini LED 呢是 TCL 的创始，而它自己也有相关的专利技术，也可以说是在 Mini LED 的基础上更加进化。它能够让亮的地方更亮，暗的地方更暗，而在整体的对比度跟色彩准确度都能够再更好。相较于 OLED， 它也更不会有烙印、残影的相关问题。我先帮你拆解它几个重要的名词，让你了解一下。SQD 它就是 Super Quantum Dot， 超级量子点的缩写，它是一整套的显示技术的统称，它包含了3个核心技术。第一个是控光。85寸的 C8L 啊，总共有3200区的独立控光分区，还有26比特的控光晶片，还有双 AI 控光演算法的加持。意思就是啊，它画面的每一个背光都是独立来控制，亮的地方就是亮，黑的地方就是黑。而第二个重点技术是颜色，也就是它名字里面的超级量子点的本体。TCL 称它为 Super QLED， 用4域量子点加点交网的技术，让颜色的纯色更纯，也更稳定持久。它的色准会提升69%，而且还可以做到无隔环保，真的很棒。第3个重点是滤光，所谓的极彩滤光片呢，就像一个很细的滤网，可以滤掉色彩中的杂质，也可以输出精准的滤光结构，也能够因此透出极高纯度的3原色，让色域的覆盖提高了33%。而就因为这样结合了 Super QLED 跟极彩滤光片的结果之下，最终实现了100% BT.2020 的全景广色域，我觉得颜色超美的。所以整合了刚刚3个技术，控光、颜色跟滤光，才是一整套 SQD Mini LED 的完整技术。另外还有几个很重要的规格，它的 HDR 的峰值亮度来到6000尼特，这也就是为什么你早上看电视或者是窗帘全开的时候，也不会怕光的互相影响。而面板呢，使用是 WHVA 2.0 Ultra 的面板，加上 TSR AIPQ 的处理器。以上这些规格啊，听起来有点复杂，但是你只要记住一个重点，它该给的规格都给满了。但是完全给满是一回事啊，我们等一下来实测看看，使用起来又是什么样的感觉。接着来讲讲外观，它的边框真的超级无敌细的，一只手指头放上去，你会发现哇，超级无敌细。但是你可以想象吗？这么细的面板，从侧边来看，它还是很薄欸。它放在客厅这种无边框的设计，你就会感觉这一面墙好像就是一面窗的存在。这个侧面这么薄，薄到你很难想象，它里面塞了3200个透光分区。真的是蛮厉害的。转到后面还有个彩蛋，它后面的喇叭呢，上面印着 Audio by Bang & Olufsen， 就是丹麦的那个百年音响品牌，就是人家俗称的 B&O。很多的电视就是想说有喇叭就好，这一台是直接把 Audio Bang & Olufsen 直接挂在后面，听起来真的是非常的震撼。而这一排字印在后面，看起来整个就非常有气势。那实际听起来怎么样？待会我们来试给大家听。接口部分呢，这台 C8L 有4个 HDMI。
2个 USB， 还有一个网路孔，还有光数位的音效输出孔。它其中的一个 HDMI 有支援 EARC， 而4个 HDMI 全部都支援 4K 144赫兹，不是只有1、2孔支援，是全部都支援，随便插哪一个都有支援到。特别说一下刚刚的 EARC。这个 EARC 蛮特别的，它是一个音讯的回传通道。简单来讲，就是如果你外接烧霸或者是家庭剧院的时候，这个电视端可以直接把声音送到音响，而且频宽够的话，连无损的杜比 Atmos 都能够支援。好处就是一条 HDMI 就可以搞定了，不用再另外拉线。但我觉得这个内建的 Audio by Bang & Olufsen 就已经很不错了，声音听起来就很立体，而且还可以多重调整音效，使用起来就很不错。但很难讲说你未来如果想要升级的话，它就多了一个方便性在。而 HDMI 有这么多的输出源，如果你要插个什么外接游戏啊，或者是你有什么独立的电视盒啊，它也都有足够空间让你做升级，让你做外接，我觉得使用起来很方便。接着来讲一下我的使用感受。我最在乎的是看电影跟追剧使用起来的感受。以前都会用投影机来看，但是现在直接用这个电视来看，感受不太一样。它的暗部啊是真的很沉下去的黑，但是如果说在暗部的细节上，你还是看得到有暗部的细节。而这个也就是因为它的 TCL 的精准控光技术，才会让这个有一些很暗的电影或剧啊，你看起来细节还会在。而也因为它整合新一代的核聚光晶片，还有超聚光的微透镜、微距 OD 技术，让这个3200区都能够精准的独立控光。黑呢不会糊成一片，而且会感受到层次，然后亮的地方也不会晕开，非常的完整。另外啊，它的遥控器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棒的小细节，它在侧边啊可以直接控制它的亮度。所以如果有时候晚上看电影，我觉得不用到那么亮，我就会关暗一点。然后在早上的时候，如果我们全部都窗户打开，也会把它打亮一点。所以使用起来我觉得很方便，而且它还有很多模式，有电影模式、游戏模式，还有自定模式，你可以找到一个最舒服的模式来使用。这一点我觉得使用起来，它可以因各种模式，使用起来很完整。早上使用的时候用它就会觉得很方便，因为有时候如果平常用投影机的话就会很麻烦，就是要把窗户都关起来。但是用它的话，早上就不用怕太亮，6000尼特在这个时候表现出来就非常的有优势。而亮度拉高之后，你会发现它的颜色其实都还蛮精准，不会因为这样过亮或过于饱和，反而是控制得蛮刚刚好的。而这就是因为它的 Super QLED 的技术，让整个颜色的色准提高69%。在高亮度的使用情况之下，它的颜色依然是很真实。如果你看到一些影片有雪啊，它的白是很有层次的，天空的蓝也不会压得死死的，非常刚好。而人像的肤色也非常的自然，不会有那种塑胶感。所以我觉得白天跟晚上看起来感觉是没有什么太大差异。整体来说，我觉得很完美。而在使用，我在看这种高饱和度的颜色来讲，有时候会观察一下它的色域表现，因为它搭载了 WHBA 2.0 Ultra 的面板，还大幅的升级了其中的极彩滤光片的关系，所以它最终达到100% BT 2020的全景广色域。而做影像的，你看到这个数字你就知道了，这个可能是目前广色域的一个天花板的，很多专业级的显示器也未必达到这个标准。当然颜色种类可能会蛮多的，有时候会再看一些，比如说像花海的画面，它里面可能有紫、有红、有绿、有蓝，它的鲜艳度的表现上，我觉得都很精准，而且每个颜色的分离的纯净度都很刚好，不会那种糊在一起，好像套了滤镜一样，非常的自然，所以看起来真的很享受。就最近的体验感受来说，我会觉得它的画面细致度让我感受真的还蛮深的。你有时候回去看你的小荧幕，我会觉得发现，为什么画质变坏了？没有，是它的荧幕画质真的太好了。因为我长期也使用投影机的关系，我最近有感受是，我觉得投影机投出来是一种比较虚幻的光线，反而是它呈现出来是一种自然的窗景的感觉，就像一面窗，感觉看到真实的东西。这个体验很难形容，反而是这样子真实的感受。我最近是使用这台大台的液晶显示器，使用频率变得很高很高。接着聊一下玩 Switch 的感受，在家的时候，我有时候跟我儿子玩 Switch， 这种大尺寸的显示器啊，它的分割画面就会变得很完整，不会让你画面感觉小小，所以使用感受起来是超过瘾的。而且这台 C8L 啊，搭载了 TSR AIPQ 的处理器，它能够针对画面啊进行像素级的优化，色彩啊、对比啊，还有动态表现都能够透过画面再次的自动调整。操作起来感受就是延迟很低，而且画面的反馈非常的及时，就是会让你非常的有沉浸感。用过之后会有一种回不去的感觉，用它来打电动真的超爽。它的显示器的系统啊，是用的是 Google TV， 那它有整合了各大的串流平台在里面，所以啊，你会看到有 Netflix、Disney Plus 等等相关串流平台全部做整合。然后你要搜寻上来讲，它的遥控器有支援语音的直接搜寻，它就帮你找出哪一个串流平台有这个影片，直接帮你找。我觉得这使用上非常方便，甚至连我平常在看的 Apple TV 它也有内建，我以为 Google 不会内建，连 Apple TV 它都进去了，所以整体的串流平台的整合度非常完整。还有一个我很喜
喜欢的小细节，它的遥控器啊有一个背光，就是晚上在找遥控器的时候，你不会找不到，你稍微摸到它就会亮起来，你就可以知道按键按什么，你不会在那边盲猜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在遥控器的设计上还蛮贴心的。音质的部分，刚刚就有跟大家讲了，它的声音呢是来自 Audio by Bang & Olufsen 的调音内建的，算是非常专业级的音响设备在里面。我在看电影的时候最有感的是人声吧，我觉得立体感很够，而且会带有非常重的磁性在里面，对白清晰，不会很闷，人声感觉就是好像在前面在跟你讲话，感觉非常立体，而且它那个空间感有出来。当然，它还有内建的可以调整音效的设定，内建的圆形混音器，你可以调整出你最喜欢的声音。它是一个圆盘，你可以在设定里面找出你要的声音方向，比如说你想要温暖一点、有活力一点，再调教起来，你可以自己找出你最喜欢的感受，调教出来，我觉得使用上很方便，而且你可以找到你最喜欢的声音的感觉，把它记下来。然后不同的电影有不同的声音感受的时候，你可以再微调你不同声音的需求，我觉得很方便。实际调整一下它的声音的使用给大家听看看，大家可以戴起耳机来听看看这个音响的感受是怎么样。好啦，最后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一次的最终的心得啦。我体验的这段期间，我用它看了好多电影、好多剧，然后 Netflix 最新的影集我都刷了一次。最大的感受就是白天是真的很够亮，你看黑黑的电影的时候，暗部细节都会有，然后颜色是真的很准，看起来真的很舒服，颜色体验起来真的很享受。如果你家采光很好，你也不用怕说这种亮度不够啊，会互相影响啊。它有6000尼特的资源，所以使用上来讲，白天看、晚上看，感觉都是很一致的状态。不过说实在的，画质跟音质啊，透过这种社群的分享，你还是很难感受现场的感觉。我真的很建议你去 TCL 的旗舰店或者是家电中心，亲眼的感受一下 SQD Mini LED， 还有亲耳听看看 Audio by Bang & Olufsen 专业调音，这种影音效果的体验，也许会让你有不同的感觉。实际体验看看，你的感受会更不同，而且我相信你就会知道我想表达是什么了。好啦，以上是本次的所有评测内容啦，希望这样子的影片对你有帮助，也希望你也可以去体验看看 TCL 真实的感受。还有，你觉得这台 SQD Mini LED 值不值得入手呢？欢迎底下留言聊聊你的想法。如果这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不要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就会收到新影片通知。我是 Ken 酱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